个鸡不得了啊，朋友们，我的妈呀，是中泰印做鸡方法集大成者之 mix。首先是中国的地锅鸡做法，我已经把所有的该做的东西都放进去了。其次是泰国的咖喱鸡，就是泰式咖喱黄咖喱，巨辣的黄咖喱，我放了黄咖喱酱。此外，我还放了印度横扫整个北美华人区的黄油鸡的调料，也给放进去了。现在就是印度黄油鸡、泰式咖喱鸡和中国地锅鸡的集合，到底是黑暗料理还是美味的登峰造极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现在我们来开始贴饼子，这是我们完美的贴喝饼子啊。我们用的是极其健康的，加了糠的那个中筋面粉。正常应该大家用正常的白面粉去做是最好的哈。这种吃健康，朋友们可以试试。这就是有一种你到底是爱吃白面包还是吃原麦面包的区别了。我不爱吃原麦面包，我爱吃白面包。就是吃大家爱不爱吃德国扭结饼？我不爱吃德国扭结饼，但我爱吃玉米面包。葡萄牙北部就是玉米面包啊。莲叶和甜甜，江南可采莲。因为我们那儿叫喝饼子，喝呢是喝水的喝，但是后来这个喝饼子上了康熙来了，然后那个蔡康永说，哇，这好像荷叶啊，他们就给它翻译成荷饼，就是荷花的荷。蔡康永一己之力改变了。不是那康熙来了是这么说的，就是它的字幕上是荷饼，荷花的荷。但我觉得他这个说的可能也是合理的，大家就可能觉得它是，就我们完美可能是觉得这个饼子喝水了，所以叫它喝饼子，但是文人的想法可能是觉得哇，它像荷叶一样飘在这个汤的上面，所以叫它荷饼。哇，你看我们这次做的荷饼子都有多大了，相当的成功哈。对，我们正常得在老家用铁锅，就是烧那个灶台才会有这种锅巴。今天贼成功，我现在尝尝肉，我在想说这个肉，好，让我来尝一下。这里是人吗？我来试试。好，来吃这个。看看是有没有那个地锅鸡跟咖喱辣的咖喱味。哇，这个咖喱是真的辣，是吧？我就放一丢丢，对，那个辣咖喱极辣。那个黄油鸡的敢吃到吗？咱虽然没放黄油，但放了黄油鸡的佐料。太烫了，你怎么放嘴里的？咱为了吃什么都可以。太烫了，我受不了了。怎么这么烫？你受不了了？你要发疯吗？不是，你怎么刚刚放自己嘴里的？最容易得那个食管癌啊！我啥食管癌？就那一小口。那你晚上11点钟了，现在是深夜放风。而且这个肉极其嫩，还是不能嫩到肌肉人。其实我更想吃一下这个饼，尝一下这个饼，帮我掰一个边缘的味道，然后我试试看是不是那个。哇，这个肉极嫩，但是最后主导的味道是咖喱，黄咖喱，极辣的黄咖喱，很好吃。可以，好吃吧？可以，味道不错，可以。哎，咱的夜宵和明天的早餐，有了，成功。